你是不是从小就在这片胡同长大的？是啊，哎，不过我虽然是北京生的，但是好像我们祖籍是江苏的。啊？不会这么巧吧？不会你也是吧？我真是，你看，让你说跟假的似的。哎呦，我们家就在那个太湖边上，那盛产杨梅，你知道吗？知道呀，不过我没回去过，我父母也没回去过，他们那边都没亲戚了。